垂直循环类停车设备是指搬运器在垂直面内做循环运动的停车设备，由金属结构框架、搬运器、驱动系统、控制系统、安全和检测系统组成。一般情况下，小型循环多安装在室外，大型循环可与主体建筑连在一起，或在室外设置独立的车库。占地面积较小，设置灵活，操作简便，设备可靠，便于管理。在空间有限的地方建起简易型垂直循环类的机械停车库，可容纳8辆轿车或12辆面包车。使用 PLC 自动调车，一次按键即可完成存取车。调车时间短，取车最高点的车只需50秒，可设置在地面上或半地下，还可多台组合，设有完善的锁和监测系统。采用足够的安全措施和消防系统，可省去购置土地的大量费用，有利于合理规划和优化设计。一般不需要强制通风，无大面积照明，耗电量仅为普通地下车库的38%。存取车原理，用一个垂直循环运动的单位系统来实现车辆的存取。存车时，司机将车驶入位于地面层的空载车板上，按动钮按开关启动电机，载车板及车辆随之循环运动上升，另一块载车板循环转动到达地面层的位置即可停止，等待下一次存车操作。取车时，按动存车编号启动电机，载车板及车辆按最短路程顺时针或逆时针循环转动到地面，司机即可将车取走。